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STF 的魔法师。这是我的名字，王林凯。作为一名传奇魔法师，我有三个原则。第一，绝对不会跟观众透露魔术的秘密。第二，绝对不会跟观众说明接下来要表演的内容。第三，绝对不会在同时同地跟相同的观众表演相同的魔术，第二次。请与我一起见证接下来四个月的大型真人魔术表演吧。现在是2:01，我想给大家分享纪录片《动物世界》。狮子会被艰难的生活打倒100次，但是它也会为了生活101次的爬起来。这个世界的奇妙超乎我们的想象，希望大家时刻对大自然抱有一颗好奇之心和敬畏之心。iQIYI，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